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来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伊朗战争开打到现在已经超过45天，因为关键能源航道荷姆兹海峡持续受到封锁，波湾地区的石油、天然气出口几乎是完全停滞，造成全球能源价格上涨。但不只是能源，其实塑胶供应链也受到严重冲击，尤其是亚洲，台湾出现了塑胶袋之乱，韩国出现垃圾袋之乱，而日本的塑胶包装材料也在大涨价，让消费者相当有感。这期就来看看为什么中东战火会冲击到亚洲的塑胶产业链，各国出现什么样的乱象，政府如何因应，而这场塑胶危机有没有可能成为转机，让我们重新思考如何减少对塑胶的依赖呢？从2月底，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发起攻击以来，荷姆兹海峡就遭到封锁，导致波湾地区出口的轻油全部卡在海峡附近，无法送到海外市场。轻油也叫做石脑油或石油脑，是从原油中提炼出来的副产品，也是各种塑胶制品的关键原物料。不论是保特瓶、零食包装、化妆品容器，都是从这个基础原料而来。而亚洲非常仰赖波湾地区的轻油，有60%需求都从中东进口。平常每个月有大约400万公吨的轻油通过荷姆兹海峡运往亚洲市场，也因此当战争开打之后，亚洲轻油市场立刻拉起警报。而随着荷姆兹海峡被封锁的时间越拉越长，轻油价格也水涨船高，目前已经来到4年来的新高。那既然塑胶制品全都受到影响，为什么塑胶袋的供应问题最先浮上台面呢？这是因为垃圾袋、包装膜、食品袋这一类薄膜塑胶，通常是生产快、单价低、周转快的耗材，产品生命周期比较短，上游供应一旦短缺，下游很快就出现供应不足。那相较之下，塑胶玩具、收纳箱、桌椅等等，使用时间比较久，流动比较慢，就算供应短缺，也不会马上反映在市场上。因此，战争开打后，台湾、韩国、日本都出现塑胶袋或包装材料短缺的危机。韩国从3月中开始出现一波垃圾袋之乱。韩国跟台湾一样采取垃圾费随袋征收的制度，民众平常呢就得用专用垃圾袋来丢垃圾。然而，韩国有45%的轻油必须靠进口，其中又有77%来自中东，所以战争开打以来就传出塑胶可能会短缺的风声，引发民众恐慌，开始大量囤积垃圾袋。据韩国媒体报道，3月最后一周，各大连锁便利商店的厨余袋和垃圾袋销售量都比前一周暴增2到3倍，逼得部分超商开始实施限购措施。垃圾袋抢手的程度有多夸张呢？有些品牌竟然开始把垃圾袋当成其他商品的赠品来刺激消费，例如买泡面送垃圾袋，买洋芋片送垃圾袋。网友呢就不禁感叹，这样的促销手法还是第一次看到。那不止垃圾袋，食品和化妆品的包装也面临庞大成本压力，供应商纷纷宣布涨价2到3成，甚至医疗用品的针筒、点滴袋是否能稳定供应都出现问号。专家认为，这已经是一场国安危机。이 나프타 수급 불안이 국가 경제는 물론이고 일반 국민의 생활에도 매우 심각한 부작용을 초래할 수 있는 위중한 사안이고 국가 안보적 차원에서 이거를 접근해야 되는 거 아닌가 그런 정도로 위중한 사안입니다. 对此，韩国政府也严肃看待，一方面安抚民众，强调垃圾袋库存足够，不需要恐慌性囤货；另一方面呢，也下达轻油出口禁令，禁止囤积，并将出口转成内需使用，希望稳定供应。同时，也加速寻找替代来源，甚至多年来第一次购买俄罗斯的轻油。 공급망 기금 내 특별 지원 프로그램을 신설해서 대체 수입선 확보와 긴급 운영 자금을 지원하겠습니다. 나프타는 수출 통제 등 긴급 수급 조정 조치를 27시 0시부터 시행합니다.
在此同时，日本也传出塑胶制品供应紧张的情形。从战争开打以来，塑胶薄膜包装袋的价格涨了大约30%，经常用塑胶袋的市场小吃摊贩不得不涨价，连锁餐厅品牌也传出要限制外带盒的数量，就连卫浴设备也受到影响。受到清油供应吃紧的影响，制作卫浴设备所需要的有机溶剂可能面临短缺，因此日本前几大厂商4月中几乎同时宣布暂停接单，未来1-2个月的马桶和浴缸订单交货状态全部改成无法确认。日本经济产业大臣连忙出面说明，并不是原物料短缺，只是供应链出现瓶颈，因此供应商和批发商预测性的减少交货量。日本政府已经在3月中动用战略储备原油，现在呢将会全力排除供应链的瓶颈。台湾呢就更不用说，3月中也爆发塑胶袋之乱，消费者突然发现怎么市场摊商不愿意提供塑胶袋了，引发恐慌情绪。经济部4月初调查发现，全台350个商圈有42个出现塑胶袋供应紧张，1033个市场中则有284个有塑胶袋供应紧张。那目前呢已经启动平价专案，协调上下游厂商专案生成平价塑胶袋，希望稳住供应量和价格。那中东战火一打，再次提醒大家，我们对塑胶的依赖有多深。根据路透社报道，经合发组织数据指出，中国、日本、韩国、东南亚等地在2022年的塑胶使用量几乎占全世界的1/3，同时亚洲的塑胶污染量大概也占世界的1/3左右。而在最近塑胶价格飙涨之下，其实有不少企业开始考虑使用回收塑胶或其他更环保的包材，例如韩国纸质包材制造商用来包装防晒乳、乳液的纸质包材，近期的询问度就非常高，因为这类制品所使用的塑胶只有传统包材的20%而已。另外，像马来西亚也有乳品制造商表示，由于塑胶供应受到阻碍，将暂时改用纸盒包装。也就是说，其实这一次塑胶之乱未尝不是一个思考如何减少对塑胶依赖的机会。国际上有名的案例包括爱尔兰的塑胶袋税，从2002年以来征收每个袋子0.22欧元，大约9.5块台币的税金，强迫消费者自行准备购物袋，结果呢，成功减少塑胶袋的90%用量。另外，像欧盟的一次性塑胶指令，就是要从2021年开始，把塑胶袋、免洗餐具、塑胶杯等等10种最常见的一次性塑胶制品用量逐步减少50%以上。各会员国后来呢，就采取各种措施，包括直接课税，还有规范产品设计等等，都收到不错的成效。塑胶产品用量下降之外，回收率也增加了。目前中东什么时候会停战，荷姆兹海峡什么时候会重新开放，都还是未知数，也为塑胶供应链的前景带来很多不确定性。对店家来说，在这个阶段不得不少用或停止提供塑胶袋，消费者也被迫少用塑胶袋或自备购物袋。虽然造成许多不便，但却意外达成减速的效果。那怎样顺应这个状况，改变消费习惯，促成循环经济，可能是一次转型的契机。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说到伊朗战争对塑胶产业的影响，其实不少产业分析认为啦，这有点像前几年美国和中国贸易战开打之后呢，厂商为了避免风险，开始将供应链脱钩的状况。原本呢，这条从中东到亚洲的航线可以保证稳定而且价格合理的石化产品供应，但现在呢，海峡不通，未来也不知道会不会有条件开放。那为了降低地缘政治风险，厂商可能被迫分散采购来源，不再追求低价，而是以安全稳定为优先。同时呢，可能还要考量采用其他配方，例如生物基底或是可再生材料的应用等等。另外，在全球走向减少原生塑胶产量的趋势之下，未来原生塑胶还有可能被课税。那这些因素叠加起来，表示未来塑胶制品可能会比现在贵一点。那毕竟塑胶包装呢是广泛应用在各种产品上，从食品、化妆品到电子产品都有。那塑胶涨价的成本，恐怕最终呢都会反映在售价上，由消费者来承担。那这个效应啊，可能今年年中开始，大家就都会有感了。
好，如果你对今天影片有任何想法，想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哈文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那里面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频道会员，但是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如果你觉得今天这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这时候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